这个呢，就是中国两边里面有两个磁环，它这边一个基板有两个护耳来接收信号。
大力市场用林贝的这款爬山更好一点，但是八方的话很容易这边就断掉，这边就是叫齿轮轴。为什么叫齿轮轴呢？因为这个和这个齿轮一路是一体的，所以说我们叫它齿轮轴，是装在里面的。